Hello， 大家好呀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前段时间呢，用电饭煲做蛋糕似乎是个很火热的话题。本来我也想尝试一下，而且已经做好了各种翻车准备。刚准备做的时候，发现了 UP 主二喵的饭推荐了不需要电饭煲，也不需要烤箱，更不需要用打蛋器和一切烘焙用具，只需要一个不粘锅就能够做出来的香香小蛋糕。这也太适合我了吧？那我们就开始尝试做起来吧。因为我家的不粘锅比较大，所以是按照2份的量去做的蛋糕。你也可以按照我的量的一半来尝试做哦。首先我们需要10个蛋黄，8个蛋清，多出来的2个蛋清我就加到之前翻车的鸡蛋里面，准备做炒蛋了。分离蛋清蛋黄，我发现呢用手比较方便，因为之前用矿泉水瓶就翻车了。这就是之前的翻车鸡蛋。然后在蛋黄中加入80克糖和120克的低筋面粉，据说中筋面粉也可以，把它们搅啊搅混合起来。看看这诱人的卡路里，燃烧我的卡路里。接着就是我们今天的体力活了，也是最关键的步骤，翻不翻车就看这步了。拿一个你们家最大的容器，把蛋清倒进去，加一个柠檬去除腥味，然后把矿泉水瓶子剪一半，上面用剪刀做成这样，开始上下怼我们的蛋清，把空气注入蛋清进行打发。差不多打发成有许多大泡泡，像是洗洁精的时候呢，加入20克糖继续打发。等到开始变成小泡泡的时候呢，再加入20克糖。打发实在是太辛苦了，为了节省时间，我最后用上了2个矿泉水瓶子。然后差不多打发成视频里这样子，开始能够有流动性的时候呢，再加入最后的20克白糖。等蛋白彻底打发完成之后呢，把刚刚的蛋黄一起倒进来搅拌，这样你的蛋糕糊糊就做好啦。接下来我们开始做蛋糕啦，拿出你们家的平底锅，用最小的火，像是我的电磁炉火力值是100，我就开到了5，你可以拿来做对比一下。擦上一层油，缓缓地倒入蛋糕液，盖上盖子，差不多7分钟左右，打开来看一下，用铲子铲一下边缘，如果不粘铲子的话就可以翻面啦。另一面差不多3分钟左右就可以出炉了。这样子做的蛋糕实在是太香了，在做的过程中香味飘散了整个房间。我太馋了。最后可以把蛋糕切成一个个小圆形，铺上草莓或者你爱的任何水果，加上奶油。我觉得酸奶比较健康，所以就用酸奶代替啦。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就1键3连支持一下吧。